孩子咳嗽反复老不好，今天教你一个方法来对症调理。像咳嗽痰黄、咽痒少痰、白天少咳或者不咳，夜间的咳嗽加重、咽痛等症状呢，都可以对症用到它。今年呢，其实真是个呼吸道感染的大年，像腺病毒、支原体、甲流等等。咱们很多孩子感染上这些疾病之后啊，除了发烧，最明显的就是咳嗽，尤其是一到晚上咳嗽的睡不了觉。那这个药呢，我建议是家里有孩子的呢常备上，它就是咱们很多家里就经常用到的极致糖浆，里面的鱼腥草、金荞麦、四季青等一些成分啊，共同发挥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不但能帮助缓解咳嗽，还擅长把堵在宝宝喉咙里的顽痰、怪痰、黏痰化成水液排出来。不管是黄痰、黏痰，它都能对付，尤其适合呢那些不会吐痰的宝宝。它还是儿童急性支气管炎中西医结合诊疗专家共识里的推荐用药，不含有罂粟壳啊，大人小孩也都能用。不管是因为感染甲流之后的咳嗽、支原体感染的咳嗽，还是普通的细菌感染导致的咳嗽咳痰、咽喉红肿疼，只要是热咳咳痰呢，就可以用它。但要注意啊，糖浆剂型，服用后20分钟内呢，最好不喝水，让药物在喉咙表层形成一层保护膜，降低炎症刺激，帮助呢发挥药效。另外呢，咳嗽期间各种辛辣刺激油腻的东西就不要瞎吃了，饮食清淡一点，咳嗽好了再说。